欢迎收看老炮电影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有惊悚版小鬼当家之称的电影《安全领域》。故事要从一个圣诞节说起，女主此时正开车前往她的前雇主家，由于前雇主俩夫妻有事要出门，所以委托女主代为照看他们的12岁的儿子小正太。小正太呢是个早熟的孩子，对女主一直很有好感，这不趁着爸妈不在就开始约女主一起看恐怖片了，这撩妹套路还是可以的，可是女主本身已经有男朋友了，再加上小正太实在太小了，所以压根儿就没把她当回事儿，搞得小正太是气氛也白搞了，情也白调了，主动都白主动了，很是沮丧啊。此时家里突然遭到了神秘人的骚扰，不仅电话线和网线全部断了，连车胎都给扎爆了，很明显这是不想让他们跟外界取得联系。小正太的朋友小眼镜发现了一块丢进屋内的板砖，上面写着水离开水死，小眼镜不信邪跑出了屋外，果然遭到了毒手。这情况搞得女主有点崩溃，她拉着小正太躲进了衣柜，而神秘人随后也拿着枪跟了进来。女主看着神秘人的样子越发觉得不对劲儿，她冲出了衣柜，原来一切都是假的，是小正太为了追求女主而设计出来的英雄救美的戏码，这熊孩子玩的也太过分了。女主决定报告家长，却被小正太一巴掌给摔下了楼梯。等他醒过来的时候，自己已经被绑在了椅子上，小正太手拿着枪，借着游戏之名对他上下其手，顺便撑了撑稚嫩的小帐篷。可没等他进行下一步，女主的男朋友就敲响了门，但这哥们儿明显属于智商掉线的重灾区，不仅被俩小孩玩得团团转，还成功跟女主来了个大团圆，最后甚至被吓得尿了裤子。抓了女主的男友还不够，小正太计划着用女主的名义把她的前男友也给约了出来。看来凡是碰过女主的男人都在正太的惩罚名单之内。她把男友带到一旁玩起了油漆桶的实验，尽管女主割开胶带拿到了枪，可还是没能阻止悲剧的发生。由于枪内没有子弹，女主只好开启11路公交车逃命，但还是没什么卵用。在这儿我不得不问一句，这孩子真的是12岁的智商吗？接下来的情节就更了不得了，女主的前男友兴高采烈地来到小正太家求复合，可连门都没能进就被小正太用气给吊死了。当然女主呢也不可能傻呆呆地等着，趁着小正太出门了，她就做起了小眼镜的工作，眼看着就要成了，却被小正太一枪给轰死了。看着杀红眼的小正太，女主清楚自己也命不久矣了，她闭上眼静静地等待着死神的来临。在杀死女主后，正太开始着手布置犯罪现场了。我跟你们大概说说他的思路。女主的前男友由爱生恨，杀死了女主和她现男友。小眼镜由于误闯现场也遭了毒手，感觉一切无法收拾的前男友最后畏罪自杀，而自己由于一直在楼上睡觉，所以根本不晓得发生了什么事儿。这个计划听起来很完美，然而他却算漏了没死透的女主，看来他得趁女主开口说话前再去医院一趟了。全片结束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别把每个孩子都当成孩子，另外补刀真的很重要。以上就是这期老炮电影带给您的内容，老炮电影每天都有新东西，喜欢就关注我吧。